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长了满山大鸡枞，捡不完的那一种，带你们盘它。上货，看见了吗？呜呼，起飞呀！这么漂亮的鸡枞，哇塞！哇塞，这朵鸡枞完美呀！这里有一朵刚冒土的，这种就要挖一挖。我感觉它的杆蛮大的。好了，不能再挖了，不要捅穿它的窝了。对。不然明年没有利窝了。好硬实啊，这个小胖墩吧，这么白的杆子，哇塞，这鸡枞漂亮，黑皮的，出来一朵，我还以为这朵也是鸡枞，远看有点像。近看不是的，不要出来！哇，小胖墩呀！哇塞，标准的精品啊！这里一朵，你看它的力气大不大？把泥巴都推开一边去了。这是什么菌子？长了一个三角形，会闹死！轻轻松松，又一餐。继续上货，这朵就蛮好。又上货，兄弟们，这朵可以啊。好漂亮的鹅膏菌，不认识就不吃，会烫斑斑。又是一朵精品货，乖，咋不活了？啊！我带你回家。我靠！你看，全部拿着我的蘑菇在拍。看见货了没？这么亮的货，这里又一朵。这朵菌子长得好可爱呀！咦，闹人的，挖不完，太多了。好了，不早了，收获了几斤，回家喽，收工。